小朋友，天都这么黑了，你咋还不回家呢？小恐龙，这次又考了零分，明天让你爸来学校。我没考好，不敢回家，我怕老爹揍我。哎，一次没考好没事，下回努力就行了呗。哎呀，你看看隔壁村大壮家的傻小子，每回都考个零蛋，被他爹揍得鬼哭狼嚎的，几公里外都听得见，现在还不是活得好好的。哎呦，这又咋了？这是你咋哭得更伤心了？大妈啊，我就是隔壁村的傻小子。